好好修行自己吧。这辈子慢慢看懂人情世故，慢慢释怀所有过往，下辈子要么就不来人间，要么就随心而来，不亏欠任何人，也不让别人亏欠自己，简简单单，一身轻松。如果不愿意学着修心自愈，好好成长，你就会发现生活里满是算计、计较、防不胜防的人心套路，猜不透的人情冷暖，还有受不完的委屈和无奈，一辈子都在看人脸色，活得小心翼翼。可当你开始好好沉淀自己，慢慢觉醒之后，就会明白，世间所有遇见都是缘分使然，所有难熬的经历都是成长的必修课。内心学会放下，日子才会安稳，灵魂慢慢觉醒，自身才会有力量，常怀良善德行，才能积攒属于自己的福气。愿往后的日子，你既有安稳富足的生活，也有丰盈温柔的内心，既有体面从容的模样，更有纯粹干净的灵魂。